生命旋律，开路者国际传播协会制作，刘琦主持。赞美神。对于母亲来说，世上最安慰人的话，莫过于孩子放学回家时，推开大门就朝着屋里喊的那一声：“妈，我回来了。”天下最甜美的声音，莫过于小孙女搂着爷爷的脖子，娇滴滴的倾诉心意，说：“爷爷，爷爷，我好爱你哦。”听到这样的话，你若是笑着直点头，我猜你八成已经尝到了各种的滋味。升格做了父母的人，岂有不以自己的孩子为念的？更上层楼做了祖父母的人，除了儿女之外，岂有不以孙儿为乐的呢？抚育儿孙虽有劳苦，然而子女孙儿的天真笑靥以及声声呼唤，叫父母跟爷爷奶奶心里满足的，在睡梦当中都要笑出声来。尽管有些老人家嘴里面唠叨着说：“哎呀，那些孩子们一回来呀，就像飞来了一窝麻雀，叽叽喳喳，吵得我头都大了。”可是，大的小的都走了之后，冷清中回想孩子们的赞美以及嘘寒问暖，相对的就格外显得那些声音是多么样的甜美可爱。现在我们不妨来试着幻想另外一幅画面。假使孩子们围绕在身边的时候，就像是修道院的修士一样，什么也不说，也没有欢笑，没有问候，没有赞誉，一个个就像木头桩子放在椅子上似的，你会有什么样的感受呢？我猜沉不住气的人会马上开口问道：“怎么回事啊？哎，你们都吃了哑巴药了？”而比较含蓄点的人可能会把伤感压抑心头，心里想着这样的天伦叙乐免了吧。您说是不是呢？这种儿女亲情在人世间所呈现出来的种种冷暖，常常带给我另外一番的提醒。您不觉得我们有的时候对神的态度也有点类似这样吗？老实说，不论我们身在何处，天地之间处处都是神的家。如果我们从来不表示我们对神爱的回应以及感恩之情，我想我们跟神之间的寂静也会让他难以忍受的。以前听人把感谢主、赞美主挂在嘴上，像是口头禅似的常常说，我还有点不大习惯。但是了解了神的心意之后，我不得不说，发自内心真诚的感恩跟颂赞，是神乐意听到的甜美声音，以及神所得到的最大的安慰。因此，诗篇的作者对来到神家里的人呼唤着说：“当称谢进入他的门，当赞美进入他的院，当感谢他、称颂他的名，因为神本为善，他的慈爱存到永远，他的信实直到万代。”Thank you.
有一位老姊妹最近过75岁的生日，平常呢，儿女都有自己的家业，难得回来看看她。可是母亲的生日毕竟不同一点嘛，于是下午5点钟天还没黑之前，四个大人六个孩子热热闹闹的挤进了小小的房子。孙子打开了一个摔得走了样的生日蛋糕，老人家笑得真是合不拢嘴。兴之所至，他拒绝了孩子们的提议，不到餐馆去，他亲自下厨调理羹汤。忙了好一阵子，摆上桌的饭菜就像是碰上蝗虫似的，霎时之间扫的是盘底朝天。吃饱了之后，母亲顾念孩子们路上行车的安全，又催着孩子们快点回家。一阵喧嚣之后，剩下的只是满桌子的杯盘狼藉。但是母亲疲累的躯体里面，却有一颗喜乐的心。谁知道，一日为人父母，便是众生的等待、包容以及挂念。而孩子们所回报的那一点点不成敬意的奉礼，竟也成了最美的祝贺。天下父母心也真是太容易满足了，不是吗？同样的道理，千古以来，神对他儿女又何尝不是这样呢？以赛亚书第46章第3节第4节记着神的话说：你们自从生下就蒙我宝宝，自从出胎便蒙我怀揣，直到你们年老，我仍这样；直到你们发白，我仍怀揣。我已造作，也必保报；我必怀抱，也必拯救。只可惜，蒙连续的人常常不知道，连续人需要多大的同情、忍耐和等待。直到有一天，自己也做了父母，却发现，哎呀，忍耐和等待，既是自己怎么学都学不会的功课。千古以来，神以最大的忍耐包容罪人，等待我们回头，甚至在极大的爱中舍了神子，以成就白白赐恩的救赎计划。等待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对很多人来说，它的另外一个意思就是不耐烦。孩子等不到所要的，往往是又哭又闹。大人等的是心烦意乱，很多意想不到的枝节就会产生。犹太人在期待救世主降临的时候，常常发出怨言，因为外邦人嗤笑他们说：哼，算了吧，你们的神在哪儿呢？末日的景况会怎么样呢？可是犹太人坚信弥赛亚是在荣耀中降临的大君王，所以当主耶稣出生在卑微之家的时候，他们用骄傲、猜疑和武慢的态度把他送上了十字架。我相信天下的父母心都是一样的，当自己的孩子碰上了一点点，看到殷红的鲜血滴出来的时候，巴不得自己能替孩子代受那样的痛楚。神不也是这样吗？可是，在摧肝裂胆的痛楚当中，神却定义要耶稣降世为人，走着一趟艰苦的人世之旅。最终的目的是为了我们这些微不足道的凡夫俗子。我们可以想见，神的爱和忍耐早已超出了极限之外，确实是长阔高深，无法测度。路加福音第15章里面，主耶稣所说的那样一个浪子的比喻，可说是具体又生动地描绘出天父的形象。年迈的父亲
不仅时时张望，期待着小儿子迷途知返。最为难的是他还常常忍耐自以为意的大儿子的自私、嫉妒带给他的伤痛。可是在父亲的眼中，手心手背都是肉，只要是兄弟和睦同居，彼此相爱，互相体恤，父亲的心也就得到最大的安慰了。有一个十来岁的女孩子，有一天她好高兴地告诉她的朋友说，我父亲的生日就要到了，我一定要去选一样很特别的礼物送给他，好让他高兴一下。那位朋友就问她说，买礼物孝顺父亲那是应该的，可是你有钱吗？这个女孩子一点都不为钱的事情担忧，她笑着说，我父亲平日供给我的零花钱足够我用的了。可不是吗？礼物是女儿送的，钱却是父亲出的。不过在父亲看来，这是他女儿的一片孝心，单是这一点真诚的心意就使父亲心满意足了。亲爱的朋友，今天我们有什么可以献给神的呢？千山上的牲畜是他的，野地的走兽，山中的飞鸟都是他的，神根本对我们一无所求。然而诗篇第五十篇十四节以及二十三节记着神的话说，你们要以感谢为祭献给神，又要向至高者还你的愿，凡以感谢献上为祭的便是荣耀我，那按正路而行的，我必使他得着我的救恩。最后，我要借用诗人的话，向神献上感谢跟赞美，说，我拿什么报答耶和华向我所赐的一切厚恩？我要举起救恩的杯，称扬耶和华的名。我要在他众民面前，向耶和华还我的愿。万国啊，你们都当赞美耶和华；万民呐，你们都当颂赞他，因为他向我们大施慈爱。耶和华的诚实存到永远，你们要赞美耶和华。